3万多人在桃园参加元旦升旗践行活动，慈济志工在人群中做环保也说环保。就是哈，咱用水的时阵哈，迄个水就一滴滴的，这个水量袂当生作多。啊，咱用这个水量流出来哈，我们还可以呢省钱，省荷包，对不对？延续桃园农业博览会的好姻缘，桃园市政府主动来邀约。什么物件会当回收？除了有海报宣导，摊位前也很热闹。这个是什么罐？罐，铝铁罐。民众的环保尝试是一年比一年好，也越来越多人随身携带环保物包。带环保袋，如果买东西的时候可以装的，还有喝水的话都自己带水保温瓶这种的。尤其是每一个人都会带环保购物袋，我觉得这是一个善的力量，也是一个善的交流。现场弯腰做回收的也不再只有慈济人，蔡盛明就带着家人整理可以回收的纸板。没有时间去做，那就尽量不要造成环境的一个污染，不要造成这些环保志工啊，就像慈济师姐师兄之类的一个负担啊，因为你们大家都很辛苦这样。新的一年就以亲近大地踏出第一步。大爱新闻真善美志工桃园综合报道。